大家好，我是王医生，今天给大家介绍2位老人更换降压药物、更改降压方案的案例，希望大家从这个案例中吸取教训。1周前呢，有2位老人因为咳嗽来门诊就诊，主要是干咳少痰。他们以前呢也有过咳嗽，但是吃点药呢就好了。这次咳嗽有半个多月了，自己吃点感冒药、止咳药，效果呢一直不好。后来又去门诊做了肺部的 CT 检查、核酸检测以及血常规检查，都没有什么问题。医生呢又给他开了一点止咳化痰的药物，吃过以后呢依然没有什么效果。于是呢，他的儿子带着2位老人又到门诊来就诊，详细询问病史。原来呢，这2个老人，老大爷今年呢91岁了，老太太今年86岁了。2个人呢有高血压病史多年，一直在服用阿贝沙坦和左旋氨氯地平治疗。2个老人吃的药物呢是一样的，血压呢也控制的非常好，手指压基本上都在130到140，舒张压呢基本上都在70到80，也没有明显的不舒服的感觉。大概在20多天前呢，他的小孩带着老人去了更大的医院呢进行体检，体检呢也没有发现什么明显的异常。他儿子要求医生给他父母亲呢用更好的药、更贵一点的药，这个呢就是他儿子就诊的时候把他父母亲吃的药都带来了。他母亲吃的是氨氯地平贝拉普利片和一些活血的中成药，他父亲吃的是培度普利隐达帕胺片加菲鲁地平缓释片和一些活血的中成药。吃过药以后，他父母亲的血压都控制的还不错，都在正常范围。但是呢，就是在半个月前出现了咳嗽，主要呢是干咳，没有什么痰。他父亲呢同时伴有乏力，不想吃饭。起初他们以为是感冒了，自购了一些感冒药、止咳药，吃了以后呢效果也不好。后来呢到医院做了 CT 和核酸检测和血常规检查，也没有什么问题。医生呢也没有详细的询问病史，就开了一点抗菌素和止咳化痰的药物。吃过以后呢效果也不好，所以呢又来门诊就诊。通过详细询问病史以及前面的 CT 检查，基本上可以确定他们的咳嗽呢就是普利类降压药物引起的，所以呢就叮嘱他们不要再吃目前的降压药物了，还继续吃之前的阿贝沙坦和左旋氨氯地平，每天1次。每天晚上睡前呢再吃一粒抗过敏的药。1周以后来复诊的时候，他们的咳嗽好了，血压也控制得非常好。通过这2个老人的案例，我们应该呢要注意下面的问题。第一，就是当老人血压控制稳定的时候，也没有明显不良反应的时候呢，我们不要轻易的调整治疗方案，除非治疗方案有明显的不合理性。第二，任何一种降压药物都不可能适合所有的人，包括所谓的贵药好药也是如此，也不是所谓的贵药好药就没有不良反应。第三，所有的普利类药物，也就是血管紧张素转化酶抑制剂，都有可能引起咳嗽，尤其呢是干咳，而且比例不低。在服用这个药物期间，尤其是在开始的1到3个月，一定要注意观察，如果有明显持续的咳嗽而又找不到其他的原因，那么就要及时的与你的医生联系，以防呢是这个药物引起的。第四，就是每次购买药物的时候，不要一次性购买太多，一般呢不要超过半个月到1个月的量，尤其是在刚刚开始治疗的时候，或者是刚刚变更治疗方案的时候。第五，就是服用隐达帕胺的时候，我们需要监测血钾，避免呢低血钾。而服用普利类药物的时候呢，我们也需要监测血钾，以防止呢高血钾。2者合用的时候也需要监测血钾，了解血钾的高低情况。第六，上述问题呢不单单是患者需要注意，作为医生呢也需要注意。希望今天的视频对您能够有所帮助，也希望您点击关注，获取更多的健康知识。
大家好，我是王医生。糖尿病至今仍然是一种不能治愈的慢性疾病。患者自从确诊糖尿病之后，就需要长期进行包括饮食控制、增加运动、药物治疗在内的综合治疗。长期的高血糖会损害我们的双眼、双肾，损害我们的神经、血管和心脏，可以造成多达100多种的慢性并发症。多项研究表明，严格的控制血糖可以大大减少慢性并发症的发生与发展，甚至能够部分逆转某些并发症，能够减少糖尿病的致残率和致死率。定期进行血糖监测，可以直接了解血糖是否控制达标，了解饮食、运动、降糖药三者之间是否匹配良好，也能够及时发现高血糖，及时到门诊随访，为医生调整治疗方案提供依据，也能够及时发现低血糖，而在第一时间进行处理，从而避免严重低血糖带来的风险。血糖监测是了解患者血糖情况，制定降糖方案，判定降糖方案的疗效，以及调整降糖方案指导临床用药的前提和基础。定期规范的血糖监测是良好控制血糖所必须的，所以血糖监测非常重要，是不可或缺的检测指标。随着医疗技术的不断发展，血糖监测技术也在不断进步。临床上，血糖监测由最初的尿糖监测、常规门诊静脉血糖监测，逐渐发展到现在的家庭便携式血糖仪的自我血糖监测，以及动态连续的血糖监测。后两者能够更加准确、及时的反映机体当前的血糖状况，以及短期内血糖的变化情况，测起来比较方便，也比较简单。第一，门诊血糖监测是最为准确的血糖监测，但是呢较为不便，特别是多点检测、餐后检测、睡前检测、夜间检测，以及那些离医院比较远的患者，测起来呢就更为不便，往往需要住院进行检测。因此，对于静脉血糖监测，很多患者的依从性就比较差，导致呢很多患者不愿意去抽血检测，一呢是因为不方便，二呢是因为怕疼，导致长期的血糖控制不达标，因为他不检测也不知道血糖是高是低，这样呢其实是非常危险的。第二是便携式血糖仪，现在便携式血糖仪的使用非常普及，费用呢也很便宜。便携式血糖仪使用起来比较简单，取血量也少，痛苦也小，出结果也快，10到30秒就能显示出血糖结果，与静脉血糖的符合程度也比较高，越来越受到医生和糖尿病患者的喜爱。3. 动态连续血糖监测。动态连续血糖监测仪可以提供最长达1周的连续血糖监测，可以获得患者平时生活状态下的连续真实血糖数据和更实际的病情。根据患者的监测数据结果和生活日志，医生对患者可以进行针对性、个性化的健康教育，包括生活方式调整、饮食控制、药物使用等等，也给患者进行治疗方案的调整，同时能够及时发现夜间无感知的低血糖发生，从而避免猝末节现象，以及避免严重的低血糖的发生，为低血糖的预防及处理提供最为及时准确的数据。血糖达标不仅仅是要求空腹血糖正常，也要求餐后血糖要达标。由于餐后血糖与糖化血红蛋白水平关系密切，而糖化血红蛋白又是判断血糖控制是否良好的净标准，所以血糖监测不仅包括空腹血糖监测，还包括3餐前及3餐后2小时的血糖监测。另外，睡前血糖的监测不仅可以了解药物的治疗效果，还可以预判断夜间低血糖发生的可能性。为了避免夜间低血糖的发生，以及鉴别清晨空腹血糖升高的原因，我们还要经常监测夜间血糖。如果是采取动态连续血糖监测，这些问题都可以一次性解决。希望每一个糖尿病医生都能够耐心地对待每一个糖尿病患者，对他们进行糖尿病知识的教育，教他们如何正确服用那么多的降糖药物，教他们如何正确的在现有的条件下进行血糖监测。也希望每一个糖尿病患者及他们的家属能够耐心用心学习糖尿病的知识，学习血糖仪的正确使用，合理监测血糖变化。合理的血糖监测，合理有效的药物治疗，才可能帮助患者保持正常的血糖水平，
减少患者的临床并发症以及不良反应的发生，才能提高患者的生活以及生命的质量。希望今天的提醒对您有所帮助。